好，透过快筛呢，也是揪出病例非常重要的方法。新北市在今天单日确诊破百，来到了148例，尤其是在板桥就占了41例。眼看社区感染的风险急剧升高，那么新北市政府呢，也紧急的在涟漪板桥分院加开快筛站，但是200个号码牌不到半个小时就发完。市长侯友宜表示，未来将要再加开2处快筛站。而在台北市万华，截至昨天为止已经透过快筛呢，筛检出了2274名有万华活动史的民众，阳性率呢是高达了10.8%，因为呢阳性的确诊人数就来到了245人，数字高的吓人。而台北市长柯文哲认为说，这明显已经达到了社区感染，那么接下来呢要全面的减少人与人之间的交流。检查完毕之后再把口罩戴上。医护人员全副武装帮民众做筛检。万华疫情爆发以来，北市快筛站人潮不间断，大家都害怕自己中招。而截至16号，已经采检2274人，阳性人数245人，比率高达10.8%。光16号一天就筛出113人阳性，数据高得吓人。刚好是10%在这啊，所以表示说这个新冠肺炎已经是一个社区感染。而隔壁新北市同样绷紧神经，17号单日确诊暴增到148例，疫情热区板桥就有41例，市府也紧急加开快筛站。所以他跟病人是有隔绝的。一早市长侯友宜就前往视察，不过明明下午才启用，上午7点就有人在排队，200张号码牌更不到半小时就发完。18号起将再拉高到300个名额，让有万华活动史及有症状的民众优先采检。我们还有17家的筛检医院，所以不一定集中到社区筛检站来大排长龙。但民众挤爆筛检站，不止等不到，抱怨连连，庞大筛检量难消化，医护人力也严重不足。确定我们的防护设备，确定支援哪一个地方，要做哪一些事情，我们需要这些资讯。也希望招募一些来协助医院来做筛检。广筛又揪出确诊者，民众不用心急，先把资源留给有需要的人。记者新北台北综合报道。